干面嘛，对不对？干面跟我们比较现在是呈90度的垂直，就是这个面，这个面，对，因为它的干是看起来你觉得好像是歪歪的，其实当你在称上去的时候，它其实是这个，因为这个是 loft， 就是干面的角度。 角度就是浪费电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你看讲出来，不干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右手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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
不错。